好，因为我们在宾士的这个安全技术中心那里呢，这手机都被收走了嘛，所以我们进到了这个撞击测试中心呢，我们也没有办法在里面来做访问。那现在既然来到了宾士博物馆这里呢，我们就先来回顾一下我们此行所看到的，因为机会非常难得，这应该是台湾媒体第一次受邀能够进去。那小七，其实我们当时一进到那个建筑物的时候，看到了1959，看到了2016两个数字，分别在2个墙面，其实就是宾士早在1959年开始，他们就注意到了这种车辆安全的相关数据，或者是他应该要投入资本来做这件事，对不对？是，其实宾士很多很先进的安全配备都是他先装载在量产车上，比如说像1980年，他率先搭载了气囊在 W126的他豪华顶级的 S Class 上面，后续呢也还有很多不一样的配置。那当然撞击测试也是，那昨天我们很高兴哦，一次撞击测试花这么多钱，他们居然帮我们安排了一次专场。而且这一次是我看过这么多原厂的撞击测试里面，我觉得最特别的一次，因为撞完了之后，我们还真的下去看车子。是因为我当时呢，先看到它以时速56公里，然后正面去撞墙。当然，你说台湾 ARTC 也在做相关的这种撞击测试，但是呢，宾士这一次撞的虽然也是已经上市了很多年的 GLC， 但是正如小七刚刚所说的，我们能够真正下去，好像就是像他团队人员在那边收集数据，然后他们打开门要检视一下门是不是能够顺利的打开，人员能不能够平安的脱困，然后特别是上面4个假人嘛，那他这次所设定的是一个身材比较娇小的女性驾驶，我还特别问了一下，我说哇，这个女性驾驶感觉更特别少，因为看头部空间非常的大。原来他设定的是一个所谓5%的女性假人，那这个数据是他们内部的资料，但代表的是她的身高不到150公分，148公分，40几公斤左右，对，是真的非常小。他说大概是他们在这个运用的假人里面，真的是身形很娇小，所以意思就是我认为他也把所有的可能的，例如说亚洲族群，我们有很多很娇小的女生开车，你的这个安全防护你也要顾到。然后我们看到了什么？我们看到他们就立刻用颜色去标示假人受伤的程度，然后我们看到了它的萤幕其实是保持非常完好的。那当然正面整个溃缩区，那几乎就是已经就撞烂了嘛，对不对？那你还看到了什么？还有方向盘溃缩啦，气囊是真的有作用啦。那当然，我觉得最难忘的就是宾士非常大方哦。我们下去之后，他也没有人在管控你，你就自己随便看、随便开哦。所以我们看得非常的仔细。我记得我们在当时在看的时候，有原厂的摄影师哦，我们不能拍了，原厂摄影师也帮我们捕捉画面，也帮我们捕捉画面。我们2个真的看得非常仔细，但是他们也就很大方，就是让你看。因为其实，在撞击测试的时候，无非就是上面它这些快速摄影机捕捉每秒1000帧的这些快速影像，而且还有一个是因为这一次才得以让我们知道，就是原来他们的 Super Screen 或 Hyper Screen 后面的那个支架，其实它也把它设计成是可溃缩的，是有一个像蜂巢状的那一个架构。但这还看到蛮多不是平常我们试车的时候能够知道的一些资讯，也包括了在电动车的撞击测试跟防护。现场当然也有展示一些这个车体的结构。那这一次我觉得很重要的就是这一次撞的车虽然是为我们安排，但是实际上它是它例行撞击的一环然后安排我们来参观。那撞的车呢是 GLC 的现行版，那为什么要再撞呢？就是量产之后呢，还是会有很多使用上面消费者的反馈，他们也是必须要在撞过之后再来收集这些意见，然后再交叉比对，看有没有可以精进修改的地方。所以一台车上市这么多年，它不是都没有改，它其实细部呢还一直不断的在精进，在做修正。所以包括了在这里，它其实整个技术中心它非常的大，然后有3个消防队，以备不时之需，但它从来都还没派上用场。然后宾士特别强调，他们从德国、从印度、从中国大陆，现在是有3个专门在搜集事故的 data。那这些大数据呢，很快的反馈，甚至于每一起的事故，他们都有所谓的1000个事故点，讲得很细，讲得很多，我觉得此行收获蛮多的。那当然我们也更了解他们整个运作，像他们这个事故研究小组他们目前已经研究，近年来已经研究5000个 case。是的，其实中国大陆跟印度都是全球路况最复杂的地方。他们也成立了研究小组，在当地研究当地的案件。所以我想这对于行销全球的这个宾士品牌
牌来说的话，应该安全会做得更全面、更面面俱到。好，这位呢是我此行认识的新朋友，科技新报的主编 Kobe。嗨，钟怡姐好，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科技新报的 Kobe。Kobe 这次呢，我们真的很难得的机会，因为进到了他的那个技术安全中心。但是我发现你是第2次去你是唯一已经有过经验的为什么？我们其实真的是蛮难得的。我们上一次也是接受宾士的邀请嘛，那因为我们做科技新闻，是那宾士他们想要传达说，他们其实在软体研发、汽车科技的部分，他们其实投入非常多资源，所以才有上次我们来参访这个他们的科技中心，还有所谓 Factory 56。就是它的智慧工厂。那当时我们也是想说，人生就这么一次嘛，很多的体验。那个厂区好大对，哇，没想到我这辈子还有这个荣幸可以再来一次，而且要大到什么程度呢？我这一次来跟上一次来，根本没有看到重复的建筑物，真的几乎都是全新的建筑物，它完全在不同地方。我们进到那个厂区，光是看建筑物的号码，我想哇，60几。然后感觉好像还不止，可能只见到一部分，但最重要对你而言也是第一次是看到了撞击测试。对，因为我们听过很多撞测嘛，那像我们自己要买车之前都会很 care 说它这个是5颗星它这个几颗星？是的，以消费者的角度。对，因为5颗星里面它有各式各样，比如它的灯光、行人，对，扣几分，然后尤其是现在我们很重视自动驾驶的软体，那它现在也列入这个评分标准了嘛。那可是真的说第一次在现场看它这样撞，哇，我们真的是叹为观止。而且我个人觉得，有一个东西是很抱歉各位观众这辈子都体验不到的，就是味道。对，他特别有提到就是车撞了之后，他们会把这个车窗降下来一点点，因为它车里面会有一种警告气味的这个气体，它会把它露出来外面。那我们当时是在看台看它撞嘛，距离可能有超过10公尺以上可是，在撞的当下，我们就闻到那个味道了。那根据宾士的说法，就是说，你发生车祸的时候，如果说他车祸看起来没有很严重，可是他希望把这个味道传播的远一点，旁边的人可以赶快帮忙去救助。我觉得这是一个很特别的设计。其实我们以前看撞击车是从来没有跟气味会连接在一起，而且我也可以就透露一个我自己当下觉得很震撼的点。其实，在他一撞上墙壁的那一刻，我内心突然一阵酸上来了。其实我投射到的是，如果我是那个驾驶，如果我在车上，现在车上的人怎样了？我在那一瞬间，我突然之间有点，我要赶快把它收回去。有一句话说，车不是买来撞的嘛，可是我没办法控制哪一天它会真的会出事情。所以我记得他们这一次在简报的时候有提到一个概念，他们把车祸分成4个阶段。是。撞击发生的时候，怎么去保护自己？那还有我们刚刚提到的，撞完之后他怎么样去通报、去求救？可是宾士它其实很重要的一个是叫做 pre-safe， 就是它现在可以去侦测到说我快要被撞了。那在某些车款预先机制，对，它可以比如说调整它的高度，比如它束紧你的安全带，这种尽可能的在各种方面去减少你当下发生事故的伤害。他之所以能够走入100年的历史，他确实还是有一些他自己要坚持的东西。好，这是第一次我来到了风洞测试，你可以看到这个风洞，这个大的风扇，哇，他说长有9米耶，我们现在要穿越过去，很不可思议吧？他说你一定要记得，只能走这个路径。我们穿过它的叶片了，然后我们现在来到它的背面，是不是特别震撼？对不对？它真的转动起来的时候，据说那个用电量是一个家庭1整年的电量。宾士呢，其实它是有3个风扇，那我们现在看到的应该是最大的一个，它光直径就有9公尺，叶片的长度是2.24公尺，所以它真的要测试截面风速呢，是高达时速265公里。其实这个转速242 RPM 等等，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其实它是需要非常大的功率耗损，需要5.200万瓦。总之就是，我觉得亲眼见到那个震撼力真的是太强大了。好，然后现在我们又被通知，就是才解锁了这个地方，我们马上手机又要交回去了。走吧。其实，如果你有空间的幽闭恐惧的话，你可能会觉得，哦哟，虽然小小一段，但是它刚刚从声音的传递，它真的到一个转弯就立刻觉得听不太清楚了，对不对？对。哇！
风吹过他的发丝跟发梢。Are you okay？ 哇，我不知道我现在头发还好，我是绑起来的，不然我想我会披头散发。越来越强，你听到风声了吗？我们会不会面目狰狞？我跟你说，我们在台风天都有做过 live 的报道。现在所有媒体来到这里，每个人都想要定住，然后看谁最有定力 ，OK？ 因为你听风呼呼的吹，他们风洞测试就是这样。然后刚刚看到了 CLA 0.21风最低的这个风阻表现，就是这样一次又一次，先透过了模拟，然后再加上了实车。在所有变数的这个调整之下，然后一步一步去做优化。刚刚有说了，你如果想要提高，就是增乘1%的话，对电动车来说，它要调整的参数非常的多。哦，我扛住了 ，CLA 也扛住了。请原谅我刚刚可能声音不怎么悦耳。先告诉我们什么道理？请问你的风阻系数是多少？我的风阻系数，我想应该有0.5，是不是？真的。那接下来呢，我们就要好好来感受一下宾士是如何营造他们的音效，因为声音其实就是车跟人之间做的交流，它提供你资讯，可能会有一些声音，还包括了是一些情感面的交流。他们说声音是有哲学的哟，我们来看看吧。所以我们现在先选了这个 Silver Waves， 它的声音还是属于那种。因为他现在想要渐进式的让我们进入这种沉浸式的体验，因为每个人对声音其实是非常主观的。宾士还是认为你透过声音是最直接的，因为你的耳朵一接收到声音，你的身体自然的会接收到很多资讯。当它电门给的多一点的时候，比较多一点的感觉，它就自然就会产生出来。I mean, of course, we were asked, well, like electric mobility is the future. Show me something like spaceship. Oh. And a lot of more futuristic. 这个就有一种那种更流动的，然后带一点那种外太空或宇宙的飞行的那种感觉。And then to have a complete different concept, we also had the idea of bringing something calm, a well-being world into the car, and there you don't need this kind of acceleration and braking. And so we designed Serene Breeze, which is more like a musical composition. Natural. So, yeah, it's flowing, right? And of course it gets louder when I accelerate, but it's all very soft. Let's say a nice welcoming sound warming you up, giving you a nice ambient style to travel. 所以我们刚刚从星际，然后现在回到了这个像微风一般的，其实我觉得会很像你好像把窗户打开，感觉到外面风压的那一种感觉。对，好似你已经把窗户降下来，但其实没有，我们还是在一个密闭的车舱内。Yeah. What I can show you is also when I go into the floating mode, so without any recuperation, you also hear birds coming from the back. So we use literally the whole cabin, so all speakers included in the car. We let the sound come from the front, come from the rear. This is something literally beyond motor sound. I mean, usually the engine is in the front and it's coming from there, all sound radiation, but with that, we are going into an acoustic appearance in the whole cabin. 所以这个音场的营造，就是它还是一个整车的，就是车上你不会觉得像以前油车的世界，你永远是前面那引擎的声音啊，但是它现在就是你前后，它都带着音效的。And a new style which was introduced, so this kind of retro 80s style. And yeah, I mean, you can directly hear it in the car, especially when I hit the kick down. 我喜欢这个。你是不是觉得有一点 disco 的感觉？对啊，这个像有开车的。You like it? You like it? Yeah, perfect. I like it. 但是真的很有趣，你看刚刚他这么一个音效，让我跟小七两个都同时笑出来，然后小七说他非常喜欢。可他刚刚说，如果你不是一个电脑时代，你也不玩游戏，可能你不会很喜欢这个声音。但我觉得，感觉年龄层应该是可以接受的。觉得这个开电动车这种音效比较有科技。哦，真的真的。We also had the idea to make a kind of more off-road or adventurous sound set. This is why we created Granular Fuzz. So this is more dedicated to the outdoor, to the adventure, right? 哦，好像你要准备进到丛林里了。Yeah, so it's a little bit more dark, a little bit of Mad Max behind it in driving.
就是带着一点那种紧张刺激，然后要去探险的那种感觉，因为这个感觉就是要营造一个 off-road。他说这是在 GLC 上面，因为作为一个家庭休旅，然后可能很多人他会有这种户外 outdoor 的生活。哦 Yeah, very exciting, very epic, you could say. We have the toms flowing around, right? So in this car, unfortunately, one sound world is missing. That's Roaring Pulse, because it's no AMG lighting. Yeah, I'm waiting. Yeah, sorry. Maybe you have to exchange to the other car. 我们这一台车它是没有那个专门的 AMG 音效的，所以刚刚他提到说，有点遗憾，在这台车上没有配置。On the underside of the car, it's actually facing down like this. Yeah, very low. And the rear speaker is on the rear, on the left, and it's also facing down. And we use it for the exterior drive sound and also for the user interaction sounds like lock, unlock, and the charging confirmation sounds. All this is going through these two speakers. So we're actually doing like a stereo sound, which goes from from front to back. 既然你在车内可以选择模式，选择你喜欢的音效，你离车或是就是当车子开锁解锁，你跟他再见的时候，他都给你不一样的声效。而且刚刚强调一点，就是因为这是否车主自己听的，所以你就可以根据个人来做变换。但是刚刚对行人的部分，它就是一个统一的音效，比较激进的或比较宁静的。We have sound worlds and especially driving sounds that are more pointed towards information feedback. We have sound worlds like Roaring Pulse, which are more oriented towards the combustion engine, the ICE, yeah, similar to the ICE. But we also have Serene Breeze. If you think, okay, I don't want really the exact feeling of a combustion, I want to have something futuristic, which has room for me to explore and something interesting for the mind. You can switch to Serene Breeze. 你看我们的摄影师本哥最喜欢的是这个模式，为什么呢？因为其实他能接收到的资讯是最多的。也就是那时候我们在车上的时候，你可以感觉到，包括外面在下雨，所以那个雨声等等。他刚刚说了，一套音效它不会让所有人都喜欢，但他们认为宾士车主是可以从这几个组合里面总能找到1、2、3组你会很喜欢的。好，虽然在开箱的时候呢，我们已经为大家介绍过了 GLC Electric 这台对台湾市场来说也会非常重要的豪华中型电动休旅。但是今天既然我们来到了他们专门在研究音效的音场，那我们有机会真的敞开来吧，我觉得它很酷哎。现在大家看到这个39.1寸的 Hyper Screen， 因为它完全是一体式的，所以它能够做到的效果，我觉得这是所有人太喜欢。我们现在看这个底色。哎，这赛道吧，是吧？然后你看，好像山啊、海啊，或者是你想要的各种情境，它都可以营造给你。但更酷的不是只有这样，我们先把这里照出来，因为这里39.1寸，这里有很多的专属于副驾你能够享受的各种 App， 因为它现在生态系可以融入非常的多的功能之外，你也可以 OTA， 对不对？可是，哎，真的不是只有玩这些灯光变化而已，因为宾士当然不会。只给你这个作为一个进阶，来，我觉得人很容易满足，像我自己就是，我如果在车上，我坐在驾驶座上，我突然之间我好像身边有个一盆萤火，好不好？你在露营模式，当然这不是在车子行驶中你可以得到的，这是一个类似萤火保护，但是也是一个很好的情境的营造。你想象一下，你车停在哪里，你车上的人可以共同享受。你光是听到这个好像火柴在烧的声音，好像你车上的温度都因此暖和了起来，好像你现在真的就在露营一样，好像你就可以开始促膝长谈。我们来聊聊心事吧。一切的氛围就此展开了耶，还有就是这种带给你的很缤纷、很多样的感觉，但你只是坐在一样的位置上，你却有截然不同的感受。不止如此，来，现在注意一下哦，所有会发光的地方都是橘红色，对不对？因为火焰嘛。那接下来我们要换个模式，我们把它切换到水族馆模式。你好，就
别说你现在是去到某个水族馆，你家里有小孩的，他一定想说，我爸爸妈妈为我创造了一整个世界耶。就这么一切换，整个孩子们就是他的那一种开心、喜悦跟笑容，好像有没有？此刻就浮现在你面前。你就觉得你好像买了最对的一台车，那这是现在大家在讲智能的时候，可能真的会很想要的。宾士竟然做了一个这么大的 Hyper Screen， 带你沉浸式的进到了这一些，完全是在一个空间里面创造不同次元的感觉。喜不喜欢？我个人非常喜欢，人都开心了呢。地产金线全新 logo， 全新棚景，不只带给你新车情报与科技趋势，更关心车与你走过的每一段路。从性能解密到人车故事，定义每一种驾驭态度。每周一到周五晚上10点 ，TVBS 56频道《地球黄金线》，让驾驭更有温度，探索生活新视野。